站住！别跑！嫂子，百户大人给你送的东西。有劳信使了。谢二陈二，你们的爹爹来信了。爱妻辞霜，见字如面，吾在边关甚是思念。你们爹爹说他很思念我们。太好了，爹爹最疼我们啦！虽然上次玄逸回来，单单接走了大嫂和大嫂的2个孩子，但他的心里始终最爱我们娘仨。慈霜，为父如今只是一个小小的百户长，还不能带太多亲属进东阳城。我大哥在战场上战死，你和大嫂，我只能先接走大嫂，免得他们孤儿寡母受人欺负。你放心，等我以后站稳脚跟，便接你们娘仨过来一起住。可是慈霜，你身为人妻，最能体会大嫂带着2个孩子的不易。大嫂失去了丈夫，可你还有我，我们不可如此自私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只是……我就知道阿霜是最懂为夫的。另外，祖宅乃你我厉家之根本，切记守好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二师傅，我们该启程了。来了，你们照顾好自己。军营有信使，我会经常给你们写信、带东西的。对了，响姨。怎么会没有？娘亲，爹爹给我们的好吃的呢？为什么只有这些破衣裳？许氏边关最近战事吃紧，爹爹顾不上。我们要学会自己照顾自己，别让爹爹担心。好的，娘亲。走，进去。之后的2年，楚玄逸每月都会寄来书信，但我们再也没收到过1文钱。我曾寄信去问他，而他却始终没有回复，只是一再的叮嘱我们在乡下守好祖宅。我原本以为只要这样一天天的挨过去，就能等到夫君回来，不料我们最终等来的却是一场大瘟疫。没事吧，老婆子？娘亲，我走不动了。现在再坚持一下，我们快到城外的救济点了，那里有药还有大夫。再坚持一下。希儿，你醒醒啊，希儿！楚玄逸，夫君，快救救我们的孩子！玄逸，你为什么不能回头看看我们？夫君，你在这儿太好了。大夫呢？让他救救孩子吧。这里的大夫都很忙，你别在这儿添乱了。陆慈霜，他怎么在这儿？弟妹，玄逸不是让你在家里守祖宅吗？你跑到这里来干什么？乡下爆发瘟疫，我和孩子们……玄逸，墨儿和嫣儿还在发烧，能不能让大夫看看他们？立刻去请华大夫给墨儿和嫣儿瞧病。可是华大夫正忙着呢。别废话，立刻去请。是。
玄烨，你刚才不是说已经没有大夫可以看病了吗？大嫂的儿女是大哥的遗孤，不一样。我们的孩子就快死了呀！你一个当娘亲的说的什么话？他们不是好好的睡在那儿吗？糟了！云溪、云晨，你们不能睡着，快醒醒，醒醒！云晨、云溪。夫君，你先让大夫给我们看看孩子好不好？孩子染上了疫症，他真的病得很重，我求你了。够了，咳嗽几声而已，有什么严重的？大嫂的孩子还在发烧呢，让他们在这儿等等，又怎么了？要是再胡闹，就把你们送回去。夫君，娘亲。娘亲在，晨儿，娘在呢，娘亲抱着你们。等爹爹忙完了，他就会请大夫来给我们治了。我们再等一等，等一等。晨儿，你醒醒！娘亲。楚玄逸，晨儿、希儿也是你的孩子，你为何会如此狠心？哎呀，这两个孩子竟然真的死了！墨儿和嫣儿只是感染了风寒而已，早知道就让大夫先来给他们看。孟瑶，你还我孩子的命！你还我孩子的命！陆思霜，你疯了吗？要不是你把他们带出来，他们怎么会死？是孩子们染上了疫症，我才……够了！我让你守好祖宅，你守不好；我让你照顾好孩子，你却害死他们。你还有什么脸面留在我们楚家？这是休书，从今往后，你便不是我楚家父。楚玄逸，我整整等了你2年，才刚见面，你就把休书都已经写好了。弟妹，这事儿也不能怪玄逸。虽然说玄逸真的很爱你，但这次你真的是太任性了。我明白了，其实你跟大嫂早都已经好上了。陆慈霜，少拿你那龌龊的心思去揣度别人。孩子，我会找人葬了，以后你就好自为之吧。大嫂，我们走。什么爱情，什么想念，楚玄逸，原来你一直都在骗我，我却蠢到了相信你的鬼话，我不甘心，不甘心！娘亲，
我这是重生了。娘亲，你还难受吗？我这是重生，回到了疫情前被厄晕的那次。娘亲没事，别担心啊。你们都饿了吧？我先去给你们做好吃的。娘亲，家里1粒米都没有了，我们不饿。不饿。这辈子，娘亲再不会让你们受冻挨饿，再不会让你们病到无药可医。等着，娘亲有办法。烧鸡！夏尔成，快吃吧。娘亲，你也吃。好。娘亲，你哪来的钱买烧鸡？是爹爹终于想起我们，给我们饗银了吗？他哪想得起我们？娘亲把这祖宅卖了，如今疫情未至，祖宅还能卖个好价格，若再等上几日，就真是一文不值。娘亲，您不是常说祖宅是我们和爹爹的家，我们要守好它吗？这不是家，是困住我们的牢笼。娘亲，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对娘亲来说，什么都没你们重要。娘亲，那我们以后住哪儿呀？明日我们就去军营找你爹，他会安置我们的。可娘亲，你说爹爹在东阳城戍守边关，我们不能拖累他。如果我们去的话，爹爹会不会不高兴啊？快吃吧，明日还要启程呢。好。再过几天，瘟疫就会蔓延到楚家庄。如今只有先去找楚玄义，才能让孩子们活下去。东阳城必须去。军营到祖宅起码不过2个时辰路程，前世楚玄义竟然2年都未回一次家。站住！军营重地，闲杂人等不得靠近。军爷，小夫人是来找楚百户的。楚百户？就是楚玄义。哦，是楚千户。千户？他晋升了？是啊，你们是他什么人？哦，我们是他老家的亲人。哦，楚千户没在军营，前阵子他因一些军功被赏赐了一套大宅子，我带你们去。多谢。跟我走吧。楚玄义，你明明已经晋升，有大宅可住，却任由我们在乡下自生自灭。这一次，我定要找你和你的好大嫂讨回公道。启禀千户大人、千户夫人，有客到访。这是谁来送贺礼啊？又是谁来送贺礼啊？是何人在外面？你们何时进的城？不是让你们好好守着祖宅吗？怎么不听我的吩咐，竟连孩子也带过来了？夫君，方才那个兵士为何称大嫂千户夫人？这弟妹，别放在心上，那些兵士都是些粗人，不懂规矩，就喜欢乱叫。
对，军营里没那么多讲究，为父和大嫂清清白白，你何必在意这点小事？爹，快进来陪燕儿玩啊！爹，阿说，燕儿还小，什么都不懂，随便乱叫的。大哥早逝，孩子们在外面无人撑腰，屡屡被欺，为父只得挺身相护。阿说，我相信你一定会明白其中深意的。你们夫妻二人许久未见，就别在孩子面前你侬我侬了吧。弟妹带着孩子一路辛苦，想必腹中早就饥饿难耐。我去叫厨子多准备几个好菜。燕儿，我们走。为了来找你，孩子们已经2天没好好吃东西了。识相若使智之态，蝼蚁！小小年纪竟敢口出恶语！小小年纪竟敢口出恶语！你如何知晓？你们以为我们来自乡下便不通文墨吗？别忘了，我爹也是秀才，我自小跟在他身边，耳濡目染，又岂会不知？你小小年纪，言语无状，教养全无，回去好好学学何为口出秽语，有辱文风吧。墨儿，不过是多读了几本书，有什么好炫耀？还不快给你小婶儿赔罪！我又没说他，凭什么要我赔罪？你这孩子，你小婶儿说什么就是什么，快赔罪，不然就罚你不许吃饭。哎，不吃就不吃，哼！大哥不吃，燕儿也不吃了，乡巴佬！哼！弟妹，你误会墨儿了，你有所不知，墨儿前几日才被他二叔送入学堂，便深得夫子喜爱。夫子前几日还送了他一本孤本呢。墨儿刚才不过是在背书罢了。二弟，这事你是知道的呀？刚进府就为难孩子，哪有长辈的样子？娘亲，何为孤本？就是非常珍贵的古籍，娘亲也没见过。不过等你木儿哥哥消了气，可以让你爹爹和你大伯母去问问他，舍不舍得让我们看一眼。夫君、大嫂，你们说呢？爹爹，木儿哥哥和嫣儿姐姐剩下的吃食，晨儿可以吃吗？这一桌子山珍海味，咱们在祖宅见都没见过。可你大伯母家的兄姐却早就吃腻了。既然他们不稀罕，晨儿、仙儿，你们吃吧。陆慈霜，你好一对狗男女，这一世不让你们遭报应，我都算白活。阿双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刚才大嫂是怕我们再起争执，所以才……我知道你不会介意的。我有话与你说，跟我来。刚刚不是爱吃吗？全部给我吃完，一粒米也不许剩。夫君有何吩咐？待孩子用完饭，你们即刻回祖宅。夫君在哪儿，阿双和孩儿便在哪儿。
阿双听话，你之前答应过为父要守好祖宅的。哼，祖宅都卖了，还有什么好守的？不过不能让这个渣男知道。楚玄逸，你个没良心的！如今世道不好，乡下不好挣钱，我拿什么养活孩子？你让我们回去，是想让我们娘仨去死吗？何时用你来养孩子？我每月都会托人烧毁饷银、吃食，还有衣物，何来养不活一说？就靠你给那2件破衣裳。你胡说什么？我每月都会烧回1半的俸禄，还有大包的新衣和吃食，怎么会？难不成是大嫂？你等一下。平日我在军营里边忙碌，府中都是靠大嫂替我操持，我的俸禄和赏银也都一并交给了大嫂。府中事务杂乱，大嫂一时忘记，也是情有可原的。哼，怪不得楚玄逸对我们毫无愧疚之心，原来他一直以为我们娘仨都是靠他的饷银过活。敢问夫君，何为一时忘记？2年了，也算是一时，也算情有可原。阿双，2年未见，你竟变得如此刻薄。这几年，府中上下都是由大嫂替我辛苦操持。城中之事与乡下不同，这各府之间的迎来送往，还有同僚之间的相互走动，哪一样不需要银子？再加上这府内还有2个幼子需要精心抚养，大嫂她不得不费心筹谋。这府内府外的事都压在她一个内宅妇人身上，难免有照顾不到的地方，你就不能体谅一下吗？夫君让我如何体谅？大嫂的孩子需要精心照顾，那你我的孩子就是路边的野草，可以随意让人践踏吗？大哥战死后，明明给了一大笔抚恤金，若是家中缺少银钱，那大嫂自可以拿这笔钱去照顾孩子。你怎么如此蛮不讲理？那赏银是我大哥用命为妻儿博来的，你竟敢算计！2年了，身为你明媒正娶的妻子，你有多少饷银我从不知道。如今我只不过问了一句，你便如此训斥我。楚玄逸，你将我跟孩子置于何地？是我错怪你了。从今天起，我亲自托人跟你送回饷银去，绝不含糊。既然你和孩子辛苦找来，便在府中住上几日，在城里多逛逛，我也很想你们。既然如此，我去给你们铺床。你先带韩总回去休息，我去便回。娘亲，这被褥软软的，好舒服。这宅子也好漂亮，我们可以永远住在这里吗？这个要问你们爹爹了。云溪、云晨，这是爹的卧房，你们去跟莫二哥哥和嫣儿姐姐住一起。至于以后嘛，爹和娘亲会再商量。哼，2个孩子跟我一起住，夫君还是去陪你的好大嫂吧。陆子双，你自己心思龌龊，倒来攀扯大嫂。为夫问心无愧。希儿、婵儿，你们去玩吧。莫非这2年，夫君都在为我守身如玉？当然。2年来，我每月1封书信，信里道尽了对你的相思之情，难道这还不够吗？哼，楚玄逸，你赚的饷银，你所受的赏赐，甚至你这个人，不都给了你的好大嫂了吗？你还有脸问我够不够？这么多年，你一边跟大嫂暧昧不清，
一边给我写信倾诉相思之苦。你愿意沉浸在自己编织的谎言中，我可不愿意。好，既然你不相信，我做给你看。你干什么？放开我！阿爽，你就不要再拈酸吃醋了。我现在就向你证明我的真心。放开，楚玄逸，放开，放开！是燕儿的声音。燕儿，你的头怎么磕破了？他推我！你们为什么要伤害燕儿？小杂种，叫你推小爷的妹妹！楚玄逸，你说你自己的亲生骨肉是杂种吗？娘亲，晨儿没有推他，是他自己被石头绊倒，才磕破头的。走，娘亲带你去安君堂找李大夫。我送你们去吧。管好你的人吧，我们走。你小小年纪竟然敢撒谎，今日为父就好好教训你。我没有，没有。还不承认？那便让你也尝尝被推倒的滋味。晨儿，你没事吧？楚玄逸，你在做什么？你连自己的孩儿的话都不相信，你没资格做他的父亲。既如此，便带着他们滚回祖宅。你在赶我们走？对，我要你们马上滚回去。去！娘亲，都怪我惹爹爹生气了，你带晨儿去跟燕儿姐姐道歉吧，这样爹爹就不会赶我们走了。晨儿不哭，不管我们再怎么努力，你爹爹心里都没有我们。晨儿，不必委屈自己。娘亲，您要带我们回乡下吗？不，我要带你们去安君堂。楚玄逸想甩掉我们，可没那么容易。你竟敢追到这里！带着孩子快走，不许惊动旁人。弟妹，还好二弟来得及时，燕儿并无大碍，你还是听二弟的话，快回祖宅去吧。这里如此多的僵尸，我既然来了，自然不会便宜了你们。大嫂，我为父亲守护祖宅，养育孩子，吃尽了苦头。如今孩子受了伤，顾着盼爹爹回来，只求大嫂能够看在孩子的份上，把父亲还给我，让我和孩子们有一个完整的家吧。快跪下来求你们大伯母！大伯母，求求你把爹爹还给我们吧！求求你了，大伯母！陆慈霜，你要干什么？我要你们身败名裂，把前世欠我的都还给我！大嫂，求你把父亲还给我吧！父亲，我知道你为了大嫂的孩子，把我们的晨儿弄伤，不是你的本意。只要你愿意留下我们，这件事情我们都不会在意的。那不是楚千户和他夫人柳氏吗？下跪的女子是何人呢？他刚刚好像叫楚千户夫君，还说什么大嫂。难不成楚千户的夫人另有其人？他和柳氏是对野鸳鸯？真是不知羞耻啊！陆慈霜，你竟敢在此胡闹！
赶紧带着孩子走。阿双，只要你听话，为父定不会亏待你们的。你不为自己着想，也要想想希儿和陈儿。夫君，阿双知道错了，我再也不敢和大嫂争了。阿双这就带着孩子滚回乡下。娘亲，我们不要回乡下，不要！我们要爹爹，我们要爹爹。哎呀，真是可怜难看。陆慈霜，你闭嘴！娘亲，夫君，以前你每月一封书信，诉尽你对我和孩儿的相思之情，可为何如今一切都变了？2年前，你联系大嫂孤儿寡母，恐遭人欺辱，便先将他们接入城。你曾许诺会来接我们的，可我们娘仨在祖寨苦苦等了2年，你都没有回来。事到如今，孩子想念爹爹，我们也没有什么要求，只求像大嫂一样陪在父亲的身边。听着小夫人所言，这柳氏竟是楚千户的大嫂。这种窝边草都敢吃，真是世风日下。姐姐，你莫要胡说，毁我清誉啊！哼，那你倒说说，你和楚千户到底是不是2口子？玄烨，你快说句话呀！夫君，倘若你跟大嫂真的容不下我，那我愿自己下逃。只求你不要抛弃我的2个孩儿，毕竟他们是你的亲生骨肉啊！希儿、陈儿，快给你们爹爹磕个头！爹爹，求求你了，就留我们下来吧！爹爹，我们会多干活，吃的也少，求求你不要赶我们走，只要能让我们留下，就算只能吃韩墨哥哥和海燕妹妹的剩饭都行。楚千户，这到底谁才是你的妻儿啊？就是，这么不明不白的，怎么回事？快说呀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诸位，莫要乱猜。柳氏她的确是我大嫂，她的一双儿女，也都是我大哥的孩子。果然是他的孩子啊！你们既然不是夫妻，那柳氏和他的孩子就没有资格在安君堂看病。是啊，安君堂可是指挥使大人给在座的将士和妻儿所设。楚千户，你要给大伙一个交代。对啊，就是让姐姐交代啊！可我的相公也是为国捐躯啊！对，我大哥5年前战死沙场，他临终前唯一放心不下的就是我大嫂和他的一双儿女。我对大哥发过誓，我要照顾他们一辈子，所以这才宁愿亏欠自己的妻儿，也要把大嫂他们留在身边。这么来说，柳氏竟还是遗孀，这倒也情有可原。这柳梦瑶的相公血洒疆场，若我是楚千户，也必会好好照顾他们。多谢各位的体谅，玄逸感激不尽。我和玄逸虽居于同一屋檐下，但我们都是分屋而居，我们坦坦荡荡，天地可见。楚玄逸，我们才是你的妻儿。前世，你若肯让安君堂的医师给希儿和陈儿看病，他们便不会丢了性命。这一世，你休想再故技重施。夫君，陈儿的胳膊和手都已经擦伤了，既然郡州对家眷有优待，那你能不能先让大夫给我们陈儿看看，免得落下了病根儿？大嫂，可否把问诊的机会让我们用一次？毕竟我才是玄逸的娘子啊！哎，军中优待本就是给自己妻儿的，楚千户，你李代桃僵，可是违反了军纪。赵千户，此乃我家事，与你何干？哎，此言差矣。指挥使大人曾明言，安君堂乃军中资源，除了在我的将士和他们的妻儿，任何人不得随意占有。
若人人都如你一样欺上瞒下，那弑君归为何物呀？你说的不错。参见大人。楚千户，你可知罪？大人，属下在家中与娘子拌了几句嘴，这才引出了一场误会。属下这就带他们离开。误会？我在旁听得一清二楚。楚玄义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你身为将领，不思如何以身作则，反视军纪于无物；你身为夫君，不思如何善待妻儿，反倒不顾人伦，抛弃邹康。大人明鉴，属下与大嫂从无越礼之处，属下也从未有过抛弃妻儿的想法。那旁人误会你时，你从不否认。属下楚玄义肆意妄为，藐视军规，罚俸半年以示警告。若再不思悔过，你这个千户的位置也该换个人了。是。楚玄义、柳梦瑶，今世你们的丑恶嘴脸，终于现于人前。楚夫人，楚夫人，我是这里的指挥使萧占庭，你还有何问题，尽管说，我定会为你做主。这位大人处事公正，想来他定会言出必行。大人，还请大人为民妇做主，我要与楚玄义和离。还请大人为民妇做主，我要与楚玄义和离。不行。楚玄义，你我和离，你便可以给大嫂一个名分，你二人名正言顺的在一起，难道不好吗？我为你二人着想，你为何不愿？住口！慈霜，莫要胡说，人言可畏。大人，实是陆慈霜误会了我和大嫂的情分，这才铁了心要和离。望大人再给属下一个机会，我定把此事办妥。也好，便再信你这一回。只是陆娘子，如今瘟疫横行，流民四起，你一人带着孩子，恐怕难以过活。你还是莫冲动。如若你考虑再三，依然想要和离，便来司衙寻我，本官定会为你做主。你务必好生处理此事，安顿好他母女三人，便来回报于我。属下遵命。先带孩子去诊治吧。多谢大人。陆慈霜，我再说一次，你别再胡乱猜忌我和大嫂。为夫向天起誓，我若与大嫂有半点不清不楚，我便怎么样？怎么不敢说下去了？你怕是也担心这誓言真印在自己身上吧？为夫没有，说就说。不必了，你仗着此处无人知晓你家中关系，便在这里和大嫂过上了日子，如此明显，还需要我胡乱猜忌吗？你的这颗心早就已经挂在大嫂身上了。你竟然怀疑我对你的真心？看来为夫这2年寄给你的家书全都白写了。那些家书毫无用处，现下我早已经烧成灰了。说什么？你怎可如此践踏我的心意？心意？快别往你自己脸上贴金了。你的钱都给了大嫂，心意也全都用在她身上了。你我不必纠缠，还是趁早和离吧。我不同意，我已经解释过了，向英一事只是个误会，别揪着不放。现下先稳住他，把他欠我们的债都讨回来，再去找萧大人。好，和离的事可以暂且搁置，但你得答应我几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说说看。玄义，你们二人商议，我在此处多有不便，不如我带2个孩子先去歇息。嫂嫂留步。我的第一个条件就是，你将大嫂还有她的孩子
带回他的老家，托亲戚照顾。我带云晨和云溪与你在此处安心度日。什么？你怎么非要刁难大嫂啊？我若不帮上他，他们孤儿寡母岂不是要遭人拿捏？你就不能大度些吗？你担心大嫂被人拿捏，那你知不知道，这2年来实实在在被人欺辱的人是我？我独自带着2个孩儿在乡下住着，邻里乡亲的，哪个不是想踩我们几脚就踩我们几脚？村里谁人不知你的夫君是千户，怎敢欺辱你？你整整2年未曾踏进家门一步，如今谁还知晓我是个千户的娘子？若是你这2年能抽空回来看我们一眼，我跟孩子已不至于落得无米下锅，艰难度日。阿双，为父确实不知道你们过得如此困苦。为父起誓，日后定常回家探望你们母子。说了这么多，你还是想让我们母子回乡下，好腾出地儿让你和你的好大嫂过活。既是这般，那你为何不肯写下这和离书？阿双，为父这都是为你们辛苦谋算。你细想，如今这世道这么乱，你们往后靠什么糊口？反正这2年我也独自一人过来了，大不了继续挖野菜养他们。阿双，先前的事情是我对不起你，不过也不必如此赌气吧。阿双，先前的事情是我对不起你，不过也不必如此赌气吧。陆慈霜，我记得祖宅东边的厢房里还锁着几个箱子，里面的东西拿去换钱，足够你们娘仨生活半年。怎么就沦落到要去挖野菜过活？陆慈霜，想必你是在我面前装可怜吧？东厢房那几个箱子里只有几件旧衣裳而已，真正值钱的早就被有些人拿走了。大嫂和她的孩子们穿得光鲜亮丽，住在这舒适的大宅院儿，顿顿白米饭都吃腻了。我为了换点钱，拼命去挖野菜打苦工，可我们在乡下依旧穿得破破烂烂的，饿得面黄肌瘦。你却说我是在这装可怜，你到底还有没有良心？阿双，我早前真不知道你们苦成这样。你放宽心，我定会把欠你们的都补回来。好啊，你打算如何弥补？这样吧，你带着孩子们先回祖宅好生过活，往后每个月的利钱和饷银，为父准保按月烧给你。往后我定常告假回家看望你们，绝不让人再拿捏你们。现如今我又怎么会相信？你想要弥补，那现下把银钱都给我吧。陆思霜，你竟然敢去安居堂故意闹事，又是诉苦又是闹可怜的，原来是为了讨要银钱。我当你是多爱他。嫂嫂，你生活富足，视钱财如粪土一般，但我不同，一文铜钱我都得掰成8瓣来花。既然如此，那你可愿将我夫君的钱财都还给我？玄逸，府上开销大，这个月已经没有结余的现银了。府上确实困难，要不再换个条件？银钱也不愿给，和离书也不肯写。我看你们这是欺负我一人无依无靠，臣下想要逼死我们娘仨。既然如此，那咱们谁也别想好过。我现在就去军营外找个人多的地方自尽，看看你这千户的位置还能不能坐得住。云晨、云溪，我们走。慢着，你万不可寻短见，你不就是要银钱吗？好，我这就取给你。府上还有多少银钱，全都拿过来吧。玄逸，去取吧。我就剩这些细软了，
拿着吧。还不快拿着！这里只有3只不值钱的银钗，而在乡下连典当的地方都没有。我只要银钱。你没有银钱，我们迟早都得饿死。倒不如现在就去大街上抹了脖子，一了百了，好让街坊邻里都来瞧瞧，楚千户是如何为了自家嫂嫂，将娘子和亲生骨肉活活逼死的。够了，不就是银钱吗？我亲自去取。玄逸，玄逸，陆慈霜，你真是好手段。自然是比不上嫂嫂的，得了别人的夫君，还能不落人话柄？陆慈霜，府里的银钱全数都在这儿了，再也没有了。这是我攒了2年的银钱。攒了2年是吧？看来这些钱本来就是我的。这下你满意了吧？还不够，我要楚寒墨藏的那个孤本，再加上楚寒烟的围棋。咱们家云晨云溪长这么大，连块碎玉都没摸过，总得见见这些个稀罕物件。娘，这些是我的玩意，我不想给他们。爹，我不想给他们，你快让他们走！陆慈霜，银钱你拿走也就算了，现在连孩子的东西你也要抢吗？陆慈霜，别蹬鼻子上脸了。云晨和云溪到底是不是你的亲生骨肉？楚寒墨和楚寒烟都有的东西，他们俩凭什么不能有？这2个乡下的泥腿子，凭什么拿我和兄长比？爹，你快把他们赶出去啊！玄逸，2个孩子不是故意的，他们还小呢。爹，我是他们口中说的泥腿子吗？爹，娘说了，你在家书里一直惦记着我们，难道这一切都是假的吗？大嫂，你把书和围棋都给他们吧。好了，别闹了，别闹了。等我下个月发了饷银和利钱，再寻更好的给你，好不好？好，我给你拿就是了。这下你满意了吧？满意，当然满意。你们放心，我以后不会再带着孩子来打扰你们了。这些钱财再加上卖掉祖宅的部分，足够我们在这里立足了。我们走吧。他今日主动来找你和离，你为何迟迟不同意？大嫂，玄逸，我不是要逼你们2人和离，你们2人若是能好好过日子，我自是替你们高兴。只是那陆慈霜，他如今心里只有钱，怕是早就对你没感情了。原本是要找机会和离的，但是今天他在安君桃如此大闹一番，如果转头就和他和离，旁人定会觉得我抛妻弃子，这样对你的名声也不好。萧大人那儿也需要有个交代，不然官位不保。那女人的话不可尽信，依我看，你还是找人亲自把他们送回祖宅，不然就这么留着，总是个祸患。他要是再这样闹下去，这个家岂不是要被搬空？你说的倒也没错，只不过玄逸，你就可怜可怜我们娘仨吧。好，都听你的。
从楚玄义那儿拿的钱，加上卖祖宅的钱，这才让我们娘仨有了安身立命的地方。娘亲，这院子可真好看。经历了这么久的挫折，我和孩子们终于可以开始新生活了。大人，我还是要和离。你可想好了？是。以后我们就住在这里。娘亲，我们不回乡下去了吗？不回了，以后这里就是咱们的家。你们去看看，打算怎么布置这里？娘亲，我想在这里做一个秋千。好，娘亲，我想在那里面放个大书架。好，以后咱们就一起把这里打造成温馨舒适的家。太好了！娘亲，爹爹不跟我们一起住了吗？他是不是不想要我们了？我是死过一次的人，所以早就接受楚玄义不要我们的事实。但是这对2个孩子来说太残忍了。爹爹有了自己的新家，以后就不跟我们生活在一块儿了。但是你们不要难过，有娘亲在，娘亲定会护好你们的。好了，肚子饿了吧？走，娘亲带你们去集市上吃好吃的。好耶！娘亲，这糖葫芦可真好吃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今女帝登基，行新政，开女学。现于凤阁女学擢选女师，凡通文墨礼仪教者，皆可复考。3日后辰时，携皇榜至凤阁女学应试，勿钦此。我手上这些银钱也撑不了多久，总得找个赚钱的法子。谁都可以。哎呀，走，回家。谁家的千金啊？接宝这么贵气？哎呦，这就走了。一定要娶个女婿，带着晨儿和希儿过上好日子。能行。敢问夫子，我是来面试丹青堂教习一职，不知该去往何处？连皇榜都敢接，看来你对自己的实力颇有自信。凤阁女学专为女子而设，乃是当今圣上对我等女子的体恤。我也想为女子求学献一份力。有志气。我是学院的云学正，后日拿此凭证前来应试，若能通过，便可留下任教。多谢云学正。陆慈霜，他怎么会在这儿？陆慈霜，你怎么还没带孩子们回乡下？难不成你拿了钱想反悔？乡下爆发了瘟疫，大家都在想方设法挤进城里。楚玄义，你现在让我们回去，是想让我们去死吗？我没这个意思。就算乡下回不去，你们在郊外寻一处安身之所，我给你们的钱足够在这里生活。楚玄义，你我已经和离了，你凭什么还要掌控我？谁说我们和离了？你抛妻弃子，根据律法，我有权利要求强制和离。若是不信，你就去问萧大人。就算和离又能怎样？我是你最深爱的夫君，你舍得离开我吗？楚玄义，你于我而言，就像那茅坑里的臭石头，我闻着味觉得恶心。你城里不比乡下，陆子霜，
等你银钱用完之时，可别跪地来求我。你永远等不到那一日。看见了吗？若是我能通过丹青阁的应试，便可以留在凤阁女学，我自己就可以养活我自己和2个孩子。什么？什么？你一个绣娘，竟然敢说自己会画画，就不怕别人笑掉大牙呀？你自己孤陋寡闻，还敢嘲笑别人？你难道忘了，我爹爹是秀才出身，极善丹青。我从小跟着他学画，因此就连我绣的刺绣花样也极受欢迎。别以为自己学了几年书画就能进丹青堂的应试。你要是不想带孩子们回去，我可以派人寻出小宅安顿你们。你暂且住下，有什么话以后再说。楚玄义，从你将我们母子3人赶出千户府的那一日起，我们与你便再无干系。别忘了，希儿和陈儿姓楚不姓陆，不管我对他们是好是坏，都是他们的亲爹。这种渣爹，以后只会一次又一次地伤害希儿和陈儿。楚玄义，我绝不会任由你摆布。那不如我们赌一把。哦，怎么个赌法？若是我能通过选拔，留在凤阁女学，我要你和希儿、陈儿断亲。陆慈说，你疯了！你疯了你！怎么，你不敢啊？说你进不了。那我便如你所愿返乡，此生再不踏进这东阳城。看来他想用断亲来逼我退让。哼，不过又是他欲擒故纵的把戏罢了。好，我答应你，你可别反悔。绝不会。不过，我要你对天发誓，不会倚仗手中权势给我使绊子，否则你便会被罢官免职，前途尽毁。好，我对天发誓，绝不会对你使绊子，要不然我就被罢官免职。这下，你满意了吧？去，告诉丹青堂的江夫子，他女儿若是想在后日的应试中胜出，务必提防一个叫陆慈霜的女人。是。陆慈霜，我可没有违背誓言，只不过是提醒你的对手小心一些。哼，且让我看看你的本事。花鸟画技法乃是丹青的重要技能之一。今日的考题便是在遗嘱箱内画一幅粉色并蒂莲。动笔吧。夫子，我的颜料匣里没有朱砂红。正好考验一下你的应变能力。若无红色，如何画出粉色的花？画不出来就回去吧。想必楚大人定会不计前嫌。可是夫子，够了，莫要影响旁人，否则即刻逐出考场。他定与楚玄义相识。楚玄义，你个王八蛋！没想到还是摆了我一道。但是那个任人摆布的陆慈霜已经死了，今生我的命我自己说了算。任你有天大的本事，今日也要败在我的脚下。丹青教习一职，只能是我的。参见大人。你在这里做什么？
阿双今日应试丹青教习，我放心不下，特来等他。你二人既已和离，就该一别两宽，互不相扰。你这般惺惺作态，真是枉为男儿。原来陆慈霜没骗我，和离并非我所愿，是阿双他。不要一有问题就怪在女子身上，你好自为之。停笔。你这是哭脸，与题目不符，不能收。你这是哭脸，与题目不符，不能收。可我的颜料匣本就没有朱砂。面对突发状况，毫无应对之法，如今还强词夺理，此卷作废。夫子可以针对，若不是有人指使，妄图徇私舞弊。你声音很是耳熟啊，里面为何如此吵闹？启禀大人，里面正在进行丹青教习的选拔，好像起了争执。丹青，随我去看看。是。你莫要血口喷人！你自己技艺不精，还想诬陷监考官？果然是一介村妇，上不得台面。哎呀，我刚才没站稳，这并蒂莲怕是要成了黑心脸了。那我倒要好好观赏一下姑娘口中的这幅并蒂黑莲。那我倒要好好观赏一下姑娘口中的这幅并蒂黑莲。指挥使大人。水润墨色，好似莲花沾着露水，莲瓣透出淡淡粉灰色，这是加了绿白二色。正是，大人好眼力。朱砂堆积过多，莲花太艳，反落俗气。这两幅画作高低立判，为何不收陆娘子之作？难不成果真有人以权谋私？大人说笑了，怎会有人做出如此之事？那还不快收下！大人，您是行武出身，又非我女学之人，请恕我难以从命。休得胡言！休得胡言！凤阁女学能如此顺利开设，还要多亏萧大人的慷慨解囊。如今，他已被聘为我们女学的名誉院长。哼！大人自幼随名家学习丹青，眼光独到，画工好坏他一眼便知，岂容你如此看轻？江夫子处事不公，暂且停职，回家闭门思过。是。哼！大人，都怪我教导不严。这些画作，我会亲自交由主审夫子公平审核，还望大人见谅。无妨，选拔人才万不可暗箱操作，务必公正。是。大人留步！大人留步！今日多谢大人相助。不必，我只是说出实情。哦，对了，楚玄义在女学门口。他还真是阴魂不散。今日之事，想必就是他找人故意给我使绊子，妄图毁掉我的画作。如此小肚鸡肠之人，你可得小心。多谢提醒。不过，你已跟他和离，他为何这么做？还不是嫌我碍眼，想让我们回乡下。我没有顺他的意，便和他定下赌约。若是我能顺利入选教习，
他便同意和我的2个孩子断亲。想来，他是舍不得这父亲的名分。陆娘子可真是勇气可嘉。不过，楚玄义在军中颇有能力，他日立功，或可再次晋升。与他和离断亲，你不后悔吗？不会。世间最可靠的唯有自己。更何况，如今陛下提倡女学，让女子们有更多选择，我也要为了我和孩子拼出一条出路。大人，该回司衙了。若楚玄义再为难你，便可到司衙寻我。多谢大人。楚玄义，我在大人心中帮你种下一根刺，这份回礼，希望你喜欢。陆慈霜，你认命吧。女学不是你该来的地方。你就这么笃定我会失败？丹青堂的江夫子技艺精湛，他女儿尽得真传。据说这丹青教习之位早已内定了他，对外选拔不过是走个过场。你在这里毫无根基，还敢与他争锋？乖乖听话，我现在就安排马车送你回乡下。半个时辰后，选拔便会有结果。你如此自信，多等一会儿又何妨？没那个必要，你必定落败。你怎知我会失败？莫非是你让江夫子在我的颜料中动了手脚？你有几斤几两，我还不知，用得着我动手吗？忘了告诉你，江夫子已被停职，你的期望或许会落空。废话少说，我已经派人去接孩子了，跟我走，我现在送你回去。你放手！你放手！放手！陆慈霜，你是毒妇！这都是你自找的。这位娘子便是陆慈霜吧？我们又见面了。见过云学正。陆家娘子技艺颇佳，恭喜你已经通过了丹青选拔。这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女学3位德高望重的主审夫子一致通过，指挥使萧大人也赞赏有加。你敢质疑他们的眼光？快随我一同进去。过了礼仪测试，这丹青教习一职便是你的了。可我对这城中礼仪并不熟悉。不必担心，会有专门的夫子做示范，你专心照做便是。是。陆慈霜，就你这一身香烟之气，还妄想登大雅之堂，别做梦了。陆娘子，恭贺你得偿所愿。明日辰时来女学报到，莫要迟到。是。好，对了，咱们凤阁女学为学院的夫子和军营将士的孩子特设了一个同学堂，若家中有3至6岁的孩童，皆可带过来，提前跟着夫子开蒙。3日后你上职，便可将孩子们一同带过来。多谢云学正提点。楚玄义，你输了。断亲书我刚刚已经写好了，还望你信守承诺，跟我一起去找指挥使大人签字备案。陆慈霜，你是认真的？不然呢？楚玄义，是你先抛弃希儿和陈儿的。我告诉你，
从你我和离那日起，我无时无刻不在想让他们和你断亲，因为你根本不配做他们的父亲。哼，上次你拿和离当借口，敲走了我一大笔钱，这次又要断亲，陆慈霜，你现在想从我这儿得到什么？我什么都不要，我只要你们能够断亲。娘亲，娘亲，楚千户，按您的吩咐，属下把孩子带来了。娘亲，真乖。娘亲现在已经是凤阁女学的夫子了，以后娘亲就可以用自己赚的月银来养你们。娘亲好棒，娘亲好厉害！陆慈霜，就凭你挣那点钱，能干什么？一个和离的女人，再加上2个与父亲断亲的孩子，以后你们出门都被人指指点点，被人随意欺辱，你就不怕吗？为何要怕？我们本来过的就是这样的日子。阿爽，其实我是一直想着你和孩子们的。这样，等我安顿好大嫂后，便会永远陪着你们的。希儿、晨儿，你们也希望爹爹能够回到你们身边吧？我们有娘亲就够了。陆慈霜，指挥使大人看中了我的能力，很快便会擢升我为亲卫长。别怪我没提醒你，到时候的风光，你和孩子们可半点也沾不上。那就提前祝你能得偿所愿。你就死了这条心吧。断亲，我不同意。楚玄义，你卑鄙！我会重写断亲书，大张旗鼓地送到你府上。你撕一次，我便重新写一次，直到你签字为止。咱们走。玄义，怎么回来这么晚？也不派人传个话，害我等了你那么久。来，给我吧，快坐下歇会儿。大嫂，今日陆慈霜逼我同希儿和晨儿断亲。什么？断亲？不是我所想的，是陆慈霜逼我。陆慈霜，这可是你自己放弃的。你的夫君还有这千户府，我便替你接手了。你是被逼无奈，旁人不会说什么的。可我不想断亲。男人都一个德行，得不到的才是最好的。哼！哎呀，弟妹年轻，不知深浅，不如我再去替你跟他解释解释。有什么好解释的？日后后悔的是他，不是我。这样，我去叫厨房备几道小菜，再备上一壶你最爱的梨花白，咱们去凉亭，一醉解千愁。我就知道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大嫂都会陪在我身边。我听说在凤阁女学有一个同学堂，但凡将士家中的幼童都可以前去开蒙。那陆慈霜如今心里完全没有你，云溪和云晨也被他教养的眼里完全没有你这个爹。不如想办法让嫣儿顶了这个位置。嫣儿虽不是你亲生，可她却是最亲你的。明日我就托人将此事办妥。从今天起，楚家子嗣只有木儿和嫣儿，军中的任何优待只有他们能享受。走，我陪你去凉亭散散心。走。你为何会在这儿？自然是带我的嫣儿来开蒙的。
我家嫣儿啊，昨日便来了。如今她可是玄逸的家眷。原来大嫂这么快就改嫁了，小叔子，怎么没见你们摆酒呢？难不成是这再嫁婚书还未备好？你说，若是我带着你们这对渣男贱女去指挥使大人面前问一问，楚玄逸为侄女再犯军规，该如何处置？你觉得他监护的位置还能不能坐得住？你说我家嫣儿上学不合规矩，那你呢？我家嫣儿好歹还是楚家子嗣，而你和玄逸已经和离，还整日吵着要他们父子断亲，你有什么脸面把你家孩子带到同学堂来？我的孩子能进同学堂，那是因为我是这里的女夫子。凡是在女学任职的夫子，家中若是有3至6岁的孩童，亦享有进同学堂的优待。这不可能！我无意迁怒于孩子，你们也不要一直挑衅。毕竟破坏规矩的人不是我。娘亲，莫怕，不相干的人不必理睬。好好求学，听夫子的话。都听娘亲的。去吧。玄逸，今日我送嫣儿去同学堂，碰到了陆慈霜，他竟然说自己是凤阁女学的夫子。没错，3日前，她通过女学的选拔，当上了丹青堂的夫子。她不过是个乡下女子，凭什么能胜过这城中的丹青高手？谁让女学的云学正对她的画技很是欣赏，就连指挥使大人也对她赞赏有加。这指挥使大人为何总是替陆慈霜说话？听闻指挥使大人的夫人去世多年，难不成他们2个之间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关系？休要胡言！若是被有心之人听去，传到大人耳中，我前途当尽毁。我知晓了。自打你给了他一大笔钱之后，这家里的日子就捉襟见肘。那陆慈霜都能进女学当夫子，我理应更能胜任才是。你想想办法，让我也进女学任职。一来可以照看嫣儿，免得她受人欺负；二来也可以多赚些银钱，替你减轻负担，好不好嘛？大嫂，进女学当夫子，只有通过选拔这一条路。再说了，之前为了让嫣儿进女学，我已经冒了很大的风险。你有所不知，指挥使大人身边的亲卫长即将调往其他城池，大人本主意我接任，谁曾想，我因和离一事闹得沸沸扬扬。如今，赵显荣那厮也盯着这个位置，他在暗中抓了我的把柄。我听同僚说，最近凤阁女学正在招厨娘，你若真想进去，那倒是可以一试。厨娘？那什么，哎呀，你也知道，自打我生完嫣儿以后，身体就一直不大好，厨房那么繁重的活，我哪里做得来啊？那你便在家好好带嫣儿和墨儿，银钱的事一切由我，我还有些军务要处理，先去书房了。这点小事都办不成，楚玄逸，你还真没用。看来我可不能一条道走到黑，是时候找一条后路了。陆慈霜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你又来干什么？我可不是来找你的，我是来当值的。
柳梦瑶，没想到楚家最惦记我的是你啊！我前脚进来，你后脚便跟着，真是让我受宠若惊啊！谁惦记你了？少往自己脸上贴金！若不是你害玄逸被罚俸半年，还拿走了我攒了整整2年的积蓄，我用得着抛头露面出来赚银钱吗？能在凤阁女学任职的，只有通过考核。可我最近没听说什么考核。刘梦瑶，敢问你在女学教什么呢？陆夫子，这刘管事是负责备办教学器物的，你若有需要，尽管差遣。我还要到别处去查验。你早些回家，好好休整。原来你是跑到这里做管家呀？原来你是跑到这里做管家呀？那就有劳刘管事再去把明日需用的物品好好查验一番。陆慈霜，陆夫子，不好了，希儿和楚寒烟掉池塘里了。什么？没事吧？希儿，你怎么了？希儿，燕儿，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娘亲，没事了。燕儿，娘亲的乖宝怎么掉水里了？告诉娘亲，是不是有人要害你？告诉娘亲，娘亲定然不会放过他。是他，是他害的我。希儿，陆夫子，小孩体弱，耽误不得，还是赶紧送军医馆吧。好。陆慈霜，你女儿将我家嫣儿推进水里，这件事情你必须给我个解释。救人要紧，有什么账过后再算。不行，这件事情不说清楚，谁也不许走。说是我家希儿因为你耽误就职，我定要你血债血偿。滚！不行，不能就这么放过他。小心！小心！大人，光看见别人黑，看不见自己黑。陆慈霜，你也不是什么好货色。这是发生了何事？孩子落水被救上来后就一直咳个不停。来，安君堂就在附近，我送你们过去。好，多谢大人。大人，楚云熙将我女儿推进池塘，大人你要为我们做主啊！天大的事都没有孩子的命重要，放手！大人，等等我们！嫣儿，没事了啊。谢谢。玄逸，嫣儿被楚云熙推进池塘，差点淹死。没事吧，嫣儿？陆慈霜，你是怎么教导孩子的？云熙为何以大欺小，无辜将嫣儿推入池塘？此事你给我一个交代。希儿自有良善，有爱弟妹，我相信我的女儿，她不会推人。2个孩子落水，云熙6岁，嫣儿才5岁，不是云熙推的嫣儿，难道是嫣儿推的云熙吗？我说这位夫人，孩子有错就要教训，如果你要包庇，那就是害了他。对呀，没错。小孩不就得教训？肯定不是我姐姐，我姐姐不会害人的。滚开乡巴佬！你姐姐就是个害人精。他才5岁呢。楚寒烟，你才是害人精！云熙姐姐不该教你。婉月，可否再说清楚些？
陆夫子，今日是我拉云溪姐姐在池塘边玩，楚寒烟忽然走过来，就推了云溪姐姐，被云溪姐姐发现避开了，然后楚寒烟就自己掉进水里去了。那云溪怎么会掉进水里？因为她想拉楚寒烟出来，却被楚寒烟拖进水里了。不可能，绝不可能是我家嫣儿。陆次双，这小女娃是你的学生，她自然向着你女儿说话。次双，我知你还在误会我与二弟的关系，可你也不能迁怒嫣儿啊，她才5岁。陆次双，有什么事冲着我来？何苦为难嫣儿？云溪呢？还不叫她过来，给嫣儿赔罪！大叔，你真好坏不分，推人的明明是楚寒烟。你这个小妞，讲话没规矩，还谎话连篇。今日我先替你的父母好好教训你。哼！我萧战庭的女儿，还轮不到你来教训。爹！我的女儿轮不到你来教训。大人，我不知道她是您的女儿，多有冒犯，还请大人恕罪。我女儿自小就像我，嫉恶如仇，从不善于说谎。楚玄义，我劝你还是好好审审你这好大嫂的女儿。嫣儿，若真是云溪推你下了水，二叔定会为你做主。撒谎之人要是被查出来，定会被抓了，永远可就见不到自己的爹娘了。不是我的错，我讨厌他们，以前都是我叫你爹，为何他们来了就不可以了？他们不但抢走了你，还抢走了哥哥的孤本和我的围棋，所以他们该死，都该死。楚玄义，听清楚了吗？今日要你们给我一个交代。玄义，嫣儿她肯定不是有意的。陆次双，云溪又没有什么大碍，嫣儿和云溪身上都流着楚家的血，你何必如此咄咄逼人？你的亲生女儿被诬陷，而你却处处维护你大嫂的这一双儿女，难不成你才是他们的亲爹？你别说，还真有可能。这要不是亲生的，那楚千户为何如此维护柳氏的孩子？而且他们不是一直都叫楚千户爹吗？对啊，我也听见过，小叔、寡嫂如此不知避讳，真是闻所未闻呢。听闻楚千户还想争夺亲卫长的位置，就他这品性，绝对落选。你住口！再敢乱嚼舌根，我定要你们好看！够了，楚玄义，一屋不扫，何以扫天下？你若连家事都处理不好，就不要再回军营了。大人，大人，还有，你大嫂的女儿故意伤害楚云溪，楚云溪医疗所需费用，你需尽数承担。此外，你还需另备补偿，给她押金。属下遵命。若她未能实现承诺，你便来司衙选我，我定会为你做主。多谢大人。走。姐姐，那个人从来都没有相信过我们，我恨他。姐姐，求你别再睡了，姐姐，你快醒醒，姐姐。晨儿不哭，姐姐很快就醒了，娘亲会一直陪着你们的。阿叔，云学正说嫣儿德行有亏，责令他主动辞学，否则将公开除名。你是女学的夫子，又深得云学正信赖，快去帮着求求情吧。快去帮着求求情吧，走。楚玄义，你的亲生骨肉被害得至今未醒，竟还要我去给罪魁祸首求情，你还是人吗？陆慈双，你以前一直是温柔体贴、善解人意，如今变得如此冷血。告诉你，今天你去也得去，不去也得去。娘亲，爹爹，希儿，希儿，你终于醒了。希儿，告诉爹。推你的其实不是嫣儿，是你自己不小心掉进水里，对不对？陆子双，你这是何意？希儿刚醒，需要静养，你先走吧，有什么事等他好了再说。希儿，爹这就抱你去找云学长，不管是不是嫣儿推的你，你都说不是。可是爹爹，
推我的就是楚寒烟，我为了救他被拉下水，爹爹一定要替我做主啊！楚玄逸，你的心是石头做的吗？希儿昏迷你一次都未来看过，如今他好不容易捡回一条命，你不但没有关心安慰，还要他替害他之人遮掩。所以爹爹，你不是来替我做主，你的心里只有楚寒木和楚寒烟，没有我和弟弟，对吗？走开，别靠近我姐姐！云溪在安君堂的花销都是我付的，我这还不算关心她吗？我看这钱是你替你的好大嫂出的吧？楚玄逸，你竟然为了他们让我们去做伪证！我没有逼迫你们，我只不过是让你带着云溪去女学替燕儿说几句话，就这么点小事，你为何不肯帮忙？爹爹，就是楚寒烟推的我，你为什么要让我为他说情？云溪，你就当帮爹一个忙好不好？如果你燕儿妹妹因此事被女学劝退，背负骂名，爹爹以后下去该如何和你大伯交代？我看你是怕不好跟你的好大嫂交代吧。楚玄逸，你若是再不滚，我马上叫人了，到时候丢脸的可是你。那爹先走了，过几日再来看你们。娘亲，他不配当我们的爹爹。对，他不配。此后我们就当世界上再没这个人，这样心就不会痛。如何？陆子双可答应了？阿双不肯，希儿刚醒，身体极弱，等好些，有时间再说。那怎么行？妍儿已经伤心的饭都吃不下了，再这样下去，身体会吃不消的。玄逸，我也不是有意的，我只是太担心妍儿了。玄逸，你为了妍儿的事已经忙碌一整天了，饭菜已经做好了，孩子们已经在等了，我们走吧。好。我不要下人吃的饭食，我要蟹粉丸子，我要牡丹酥啦！这饭食是给牲口吃的吗？爹，你是怎么吃得下的？要是云溪和云晨面对这样的饭菜，他们不仅不会挑剔，还会感恩戴德的吃完。木儿、嫣儿，莫要没规矩，若是不好好吃饭，就罚你们等会儿不许吃冰了。玄逸，你也别怪墨儿和妍儿抱怨，自打你被罚俸，家中积蓄又被那陆慈霜要走，这府上的饭菜是一日不如一日。咱们大人还能忍，可这孩子正是长筋骨的年纪，长此以往，怕是身体要被拖垮。近日诸事繁杂，苦了你们了。我是无妨，只是墨儿和嫣儿最近瘦了许多，我看着心疼。那陆慈霜如今已是凤阁女学的夫子，不缺银钱，他又向来爱重你，如果你让他把拿走的积蓄还给你，他定然会听。府中花销，我自有办法负担，你无需多虑。军营还有药物，近几日我便不回来了。玄逸，玄逸，我还有话未说完。玄逸，连个女人都镇不住，真是没用。阿双，希儿，见你无事，爹就放心了。
这是爹在东阳城最好的糕点铺子买的吃食，排了1个时辰才买到，拿去和晨儿一起吃。希儿和晨儿需要何物，赐予我这当娘亲的给，你不必在此惺惺作态。说吧，你又有何目的？燕儿那孩子日日哭着要回女学，她也是你从小看大的，你非要如此绝情吗？绝情？若不是念在他年幼，我定要让整个东阳城的每一个人都知道他有多恶毒。你，希儿、晨儿，收下吧，这毕竟也是爹的一番心意。你们喜欢，爹下次再给你们买。只愿你们莫要再怪罪燕儿了。管好你楚家的孩子，否则我新账旧账一起算。管好你楚家的孩子，否则我新账旧账一起算。走。希儿，你为何要收那人的吃食？你可是不再怪他了？当然不是，娘亲，我们要和他断亲，以后我们只有娘亲，没有爹爹。不过，这是他欠我们的。对，不能便宜了他。你们两个鬼灵精。刘管事，萧大人现在正在听风阁休息，你去叫人送些吃食和茶水。是，我这就去。看来我的机会又来了。萧大人身份显贵，若今日能与其成就好事，看日后谁还敢跟我作对。哼！大人，这是小女子帮大人备的冰粥，大人尝尝。哎呀，对不起大人，大人恕罪，小女子这就帮大人清理干净。哼，你想干什么？大人，我是楚玄义的大嫂，大人松手。你身为寡嫂，不知避讳，挑拨小叔，夫妻离心，任职女学，不知洁身自好，行为轻佻，还想行不轨之事。你若还想保留颜面，立刻离开凤阁女学。大人，我滚！是。我过得不顺心，你也别想好过。想办法把陆四霜带进听风阁，事成之后还有重赏。陆夫子，云学正在等你，你快些进去吧。大人，我不知道你在此更衣，我这就出去。萧大人，我正在更衣，学正等我一会儿。好，那我一会儿再来。陆夫子，不解释一下吗？大人，若我说我是被听风阁的仆人骗进来的，你可会相信？我信。陆夫子的为人，萧母还是知道的。多谢大人信任。你刚来之前，楚玄义的大嫂曾来过这里，言语轻浮，被我一怒之下逐出女学。这个人心思不正，你一定要小心。多谢大人提醒。不过，陆夫子刚才也确有冒犯之处，你说我该不该罚你，
逐出女学。啊，大人，不用了吧？楚玄义的破题册可有拿到？我要的东西，你都准备好了？承诺你的，自然已经安排好。不过就这点好处，可不够养活你们母子3人。这里面藏着楚玄义的贪污罪证，你拿着它，定能压着楚玄义当上亲卫长。楚玄义，是你自己没本事，可不要怪我。你的破敌册被盗走，竟毫不知情，私吞饷银，更是罪无可恕。自今日起，革除你千户之职。大嫂，你竟然背叛了我！今日来的匆忙，给玉儿准备了些许薄礼，希望玉儿一生幸福安康，生辰吉祥。谢谢。哇，好漂亮啊！谢谢陆姨。玉儿，不可对陆娘子无礼。仙侠又不在学堂，叫姨多亲切啊！再说了，爹爹从不会给玉儿买佩戴之物。要是陆姨能当我娘亲，多好啊！我就有很多好看的事物了，还有兄弟姐妹了。娘亲，我也想要一个妹妹。阿硕，楚玄义，你怎么来了？我申请了去西部边城戍边，可以带家眷。这次我们一家4口再不分开了。你以为你现在回过头来找我们，我跟孩子就会原谅你吗？真的太天真了。阿硕，这次出征，不知何时才能回来，也不知还能不能回来。你为什么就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？你早干什么去了？现在柳梦瑶不要你了，知道来找我们了。晚了。云溪，云晨，爹爹想……爹爹，你赶紧走吧。就是爹爹，快出发吧，别误了时辰。既如此，那我不便勉强。这是你要的断亲书，我已经签好字，收着吧。来，大家吃菜。好。哎呦，这排场可真大大呀！大喜的日子，听说是萧大人成亲呢，新娘子也不知道是谁家的算是一段良缘啊！这般有福气，真好看啊！这萧大人好福气啊！听说新娘子容貌倾城，还温柔可人呢。好些事儿你不知道，这新娘子以前是楚千户的夫人，结果楚千户与自家大嫂暗通款曲，新娘子闹得安君堂，这才跟萧大人结了缘。听说那个楚千户早就不是什么千户了，他被降级成普通兵士，去了西部战场，还不听指挥，最后被驱逐出军营，现在不知道在哪儿混日子呢。这可不就是恶有恶报了吗？哎，走吧。不行，我已经一无所有了，你别想甩掉我！去你的！都怪你这个臭婊子，乱嚼口舌，引导我贪污，害我丢了官职。你要是再敢纠缠，老子把你们统统打死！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！怎么办？我已经什么都没有了，我们娘仨该怎么活呀？真是多行不义必自毙，都是报应。哎，你
干什么你？哪家乞丐居然敢自行摸进我家院门？胆子不小，给我滚！什么你家院门？这分明是我楚家祖宅，何止成你们家了？哼，楚家祖宅，你给我睁眼睛看清楚，这里早就不是楚家了。1年之前，楚家的夫人就把这房子卖给我了，赶紧给我滚！哎，这不是楚家那个千户吗？怎能落得如此田地啊？哎呀，小声些！他对自家妻儿不管不顾那么多年，现在落得这般下场，也是自找的。快走吧。去！看看啊，2文1只，上好的蔬菜啊！娘亲，那个人好可怜啊，我们要不要给他一个铜板？谢谢娘亲。谢谢。谢谢娘亲。谢谢娘亲。谢谢小公子小姐。走。云溪。